海报上画了什么东西？画了两个地球，一个是好的，一个是坏的。嗯，那为什么你想要这样画？对地球有很大的影响。一半一半，有的问题就会有，没有批的话就不可能。我敢跟你讲，大家发挥公德心就一定会有。那大家没有公德心的话，刚才我随便丢在市场丢。小学生也有力量改善很多事情，影响很多人。